赶车了。应该是赶车了，我家哪阵还不溜呢？已经漏过去了，不行，下班。一半的，停了停的，也到了停的。不行，整块木头板子钉上。发电机没油了，啊，发电机感觉好没油一样，然后转不动了。你那个，你那个，我那个，嗯。